看看待会儿那个表啊，我在想这个。他没有发对吧？啊，对，你这是。这是我自己做的。cash。这是 cash， 这一行叫做 cash， 然后 check。这是 cash， 然后这是 total 的钱，我付去还有1000多块钱。然后再加一个，再加一个 check。这个哦，那就这个钱，这个就完了。对，要不然还得算了。那这个很容易。嗯。然后呢？你要算 total 就算这一行就完了。对对对对对。你知道？然后再加个 check number。OK， 这样就是说，因为你知道。